昨天晚上开始变天，下起大雨。那么桃园机场受到这个雷雨包的影响，在机场的上方是雷雨交加，风势很强劲，有20多个航班都是无法这个降落，其中15班是改降落在高雄，另外5班是转往松山机场，也造成有数千名的旅客行程大受影响。 闪电划破天际，风势也相当强劲，受到锋面通过，引发雷雨包。30号晚间9点，桃园机场下起大雨，雷声也轰隆隆的响个不停。就怕会影响飞航安全，有超过20个架次的国际航班只能在机场上空不断盘旋，等待空档，希望能够降落。 但最后实在没办法，担心油料不足，其中15个架次转降高雄小港机场，另外有5个架次则是降落到台北松山机场，有超过3000人的行程受到影响，不少亲友只能眼巴巴的在机场大厅看着时刻表傻等。他们现在那班飞机是因为没有油了，停在高雄了，也不确定会不会今天一会儿到台北，我现在还在等一下看看。刚刚来的时候有雨。 短短2、3个小时，桃园就累积了20毫米的雨量，空中班机大乱，航管也是忙翻天。一到接近晚间12点，桃园机场才重新开放起降，恢复正常运作。记者之怡，桃园机场报道。